宾利德耶混，咱天厄久顿，这个站在食物链顶端的男人，到底什么样的环境才能够打败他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德爷的小米粉吃瓜姐。本期德爷将在蒙古荒漠挑战世界上最顶尖的野外生存专家马特。马特有一个外号叫做自然之子，他跟德爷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都没有什么头发，不过戴着帽子颜值上涨100个百分点。哇哦，你的夹克真不错，是自己编的吗？马特说，是啊是啊，你喜欢吗？这次他俩的任务就是翻下山，然后再穿过一片广阔的草原，到达戈壁沙漠，来到沙漠北方的盐田，总路程大概100多公里。好家伙，瓜姐怎么觉得马特一天就能跑到终点呢？算了算了，还是给拜火德留点面子吧。德爷抓住了马特的一个缺点，太松懈了，比较佛系。然而他当过兵，有体力，有效率，想获胜还是比较有希望的。现在比赛正式开始，德爷现在有力气，就想尽可能的多跑一段路。可是天公不作美，山坡上下起了雨，一阵阵大风吹来，看样子是要下大雪或者冰雹了。德爷必须赶紧离开这个山谷，不过下坡不能走太快，要是一不小心脚滑，就直接驾鹤西去了。不过咱家德爷是谁呀？他有主角光环的呀，就算狡猾也可以相安无事，危险总是慢他一步。德爷顺利来到谷底，现在他要在谷底找食物，为穿越沙漠做准备。马特走了很久也到了谷底，很幸运的是刚下来他就看到了一条小溪，毫不费劲的就解决了水源问题。接下来马特准备搭一个棚子，他搬来了很多木头，打算搭一个圆锥形的小棚子，这样就算下大雨也不用担心被淋到了。框架打好了，马特砍了很多的云杉树枝来当屋顶。马特说，云杉树的叶子是很好的食物，要是半夜饿了就把自己的棚子给吃掉。合着你这是给自己准备的宵夜吗？搭好棚子以后，马特开始生火。什么生火搭棚子，对于马特来说都是基本操作，分分钟就能搞定。德爷在附近发现了很多的地松鼠洞口，这片区域是土拨鼠和地松鼠的地盘。他发现了一个小山洞，里边肯定是土拨鼠的老窝。德爷在地里面挖出了一些树根，用来做陷阱，洞口两边用石头挡住，然后把树根做的陷阱放在中间。德爷这个陷阱确定靠谱吗？要是今晚土拨鼠不回家，去他对象家住的话，岂不是白忙活了？马特这边也没闲着，在制作捕猎工具，他计划做一个小标枪，这可是最原始的狩猎工具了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标枪就做好了。马特今天可以说是非常的顺利。德爷目前为止虽然还处于要啥啥没有的状态，但是他脸皮厚啊，白嫖了一个山洞，今晚就在这里将就一晚了。很快就到了第二天，德爷一大早就起来检查陷阱了，可惜了，啥也没抓到，只能再想想别的办法了。今天的主要任务就是找吃的，收集足够多的物资才能够走出沙漠。他摘了很多可以吃的野菜，他现在又开始计划着抓土拨鼠了。只有土拨鼠是他在这里能抓到的最大份的蛋白质，所以绝对不能错过。他用石头堵住了土拨鼠的洞口，只留一个洞口，放上陷阱就等着验收成果了。马特现在准备朝着沙丘进发，在出发前他要携带一些淡水上路，他用刀凿了一块冰，系上绳子，提着就出发了。跑了一会儿，马特停下来想爬到高处去看看接下来要走的路线。我的天哪，一望无际的平原，看了跟不看真没啥区别。德爷来检查陷阱，陷阱抓到一只土拨鼠，土拨鼠的牙非常锋利，不能直接用手。德爷随手拿起一根木棍，一闷棍下去，土拨鼠瞬间命丧黄泉。这位大兄弟估计死了都在喊冤，我招谁惹谁了呀？我把自己吃这么肥，可不是为了送快递的。马特这边已经漫无边际的在草原上跑了大半天，一点没有要停下来休息的意思。瓜姐在这里不禁心疼摄影师3秒钟，之前觉得做德爷的摄影师挺难的，现在发现做马特的摄影师更难。马特随身携带的冰块只剩下一点点了，吃完这块冰，他又要为找水源发愁了。德爷这边准备用土拨鼠的皮做一个临时水壶，理论上是行得通的，现在有点考验德爷的动手能力了。很快一个动物水壶就做好了，此时马特已经遥遥领先，他爬上了山，但是并没有找到水源。还有一个小时就天黑了，马特准备抓着地松鼠来充饥，这些小东西太狡猾了，他扔了很多的标枪都没中，所以索性不抓了，再饿一晚上也不是什么大问题。没想到在寻找生火材料的时候，马特发现了一坨干牛粪，他说这个东西可是一级的烹饪材料，营养价值非常丰富。不是吧，瓜姐读书少，你可别骗我，除非你咬一口，不然我不信。你们想看马特吃牛粪吗？偏不给你们看，嘿嘿。德爷搭了一个烧烤架，打算把大部分的肉都烤干，留着穿越沙漠的时候吃。
他放了一些云杉树在上面，这样熏出来的味道更佳。马特目前在为自己晚上睡觉的地方做准备，要保证自己晚上不会被冷到。他挖了一个坑，把石头丢在里边，然后加热就变成了一张暖床。哎呀妈呀，马特你这个炕真不错呀。到了晚上，马特用泥土盖住烧热的石头，铺平之后，一张温暖舒适的小床就做好了。Oh yeah! My butt is so warm. 德爷今天吃了肉，做了临时水壶，又生了火，算是不错的一天。简单的计划一下，明天就和周公的女儿约会去了。今天是比赛的第三天，德爷的土拨鼠肉已经熏好了，吃起来像烟熏培根的味道。听德爷这么说，以后瓜姐都不敢吃培根了。大概4公斤的肉够德爷吃上一个星期了。他把临时水壶装满水，接下来就加急赶路了。背包太重，德爷觉得很消耗体力，所以就打算做一个简易的雪橇，把东西放上去拖着走，这样能节省不少的力气。马特跑了一上午，绕了一个很大的弯，终于找到了水源。他说水对他来说真的是太重要了，可以几天不吃东西，但是水绝对不能不喝。马特打算用树来做水壶，德爷用土拨鼠做水壶已经够颠覆瓜姐认知了，现在马特居然用木头做水壶。这个水壶的原理很简单，他把一截木头从中间劈开，然后掏空，留着底部不动，最后合起来就行了。他用加热的树脂作为胶水，在树脂里边加了一些牛粪，效果会更好。蒸好之后再吹口气儿，测试一下密封性如何，没有漏气那就证明不会漏水。今天已经是第四天了，现在是正午，烈日当空，德爷感觉自己可能是中暑了，有点眩晕麻木的。他拿起水壶想要喝点水来缓解痛苦，瓜姐大觉得德爷现在更像是在嘬奶呢。不能怪我想入非非，要怪就怪德爷太有才了。不过德爷有什么花心思，人家只不过是喝口水而已。此时马特正在寻找猎物，捕猎对他来说只是小菜一碟。他找准目标，一发入魂，做不到，那就两发三发，总算是射中了一只地松鼠。吃之前要来一个简单的送别仪式，不然吃了怕是会闹肚子。四天以来的第一顿，所以内脏和骨头都不能浪费，骨头还能补钙。马特说这味道堪比五星级餐厅。瓜姐觉得大概是太久没有吃东西了，所以吃啥都香。补充了一点能量以后，马特又开始马拉松跑步了。目前马特和德爷都已经走出了大草原，来到了沙丘。沙丘很高，就像摩天大楼一样。德爷说看着很美，就是太累人了。更糟糕的是遇到了沙尘暴，德爷这运气也是没谁了，不是下雨下冰雹，就是沙尘暴来袭。他现在已经没有办法正常走路了，只能等风停了以后才继续走。经历了一场浩劫，德爷觉得自己简直酷毙了。马特跑了一天，打算在这里休息一晚，明天再赶路。他挖了一个比身体大的坑，然后在上面铺上一层厚厚的芦苇，一个柔软的草床就这样做好了。看着马特躺在上面一脸享受的样子，瓜姐只想弱弱地问一句，确定不是来度假的吗？德爷还在不停地往前走，走着走着他看到前面有火，用头发丝想都知道这肯定是马特。一想到自己领先马特，很快就能赢得比赛，德爷喜悦的心情就难以言表。最后离目的地还有10公里了，德爷已经看到了盐田，翻越沙丘就能够到达目的地了。他们都在全力以赴，两人的距离也不相上下，现在是比耐力的时候了。德爷出现在武迪面前，他没有看到马特的踪迹，以为自己赢了，笑得合不拢嘴。武迪告诉德爷，你很出色，但是可惜你的对手是一个超级马拉松选手。没错，德爷又失败了，马特实在是太强了，能跑能挨饿，妥妥的六边形战士。下一期德爷将去往哈萨克斯坦荒地，单挑大韩民国海军特战队军官。他们不仅要在如同迷宫一般的峡谷对决，还要费力跋涉草原边境和河流，到底谁更高出一筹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看完视频不点赞加关注的，瓜姐一律视为耍流氓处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是吃瓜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